小朋友好，现在熊老师要带大家来念这本书，叫做《人的声音》。我们来看看有哪些人的声音。擤鼻涕，他在擤鼻涕。打喷嚏，他在打喷嚏。咳嗽，他在咳嗽。打嗝，他在打嗝。呕吐，他在呕吐。婴儿在哭，婴儿在哭。小朋友，你会分辨这些人的声音了吗？